晚上有咳嗽，但他白天咳吗？白天运动了之后好几声要咳。哦，有痰吗？没有，就干咳，就这样。好像没有什么痰的声音。那个他咳了多久了？差不多有2个月了。那么长时间了？对，就12号12环。伸舌头我看一下。好的。咳舌苔的中间部分是淡黄色的苔，说明它有胃热，也就是说它有积食，也就是平时我们说的有实火。那它这个咳嗽是因为肺热，这样的话呢，寒热不调，也就是现代西医所讲的过敏，一种过敏性咳嗽。做了 CT，前天 CT 是没什么，但医生给我诊断说什么支气管炎啊。这是西医的一个诊断，中医诊断就是肺热咳嗽。肺热咳嗽。对，那我给你用一点中药，咱们调整就行了，好吗？